大家好，我是旭哥沃克汉，欢迎收看旭哥手游攻略。我靠，他这个音乐很耳熟，有没有？以前看那个国片都有。好，最强的神功可以免费拿，然后最强的神装一样可以免费拿，这游戏还不错玩啊。然后可以这样一直抽这个神功，旭哥直接在片头抽给大家看啊，赞啊，有没有？我们可以抽神功啊。八卦掌啊，音乐还不错啊，然后神装一样可以免费拿，超爽，全套的清空拳，来，有没有开局可以这样无限手抽，超爽，武当长拳，来抽一下其他的，还有很多可以抽的。我们开局就是这样一直无限爽抽，对不对？这个福利还不错，来爽抽各种神功啊！看一下，哎，广陵闪、青山依旧、月明钟，哎呦，赞哦！来抽一下身法，音乐还不错，就很熟悉嘛，大家应该听过。以前看那个国片都有啊，笑死！冲啊！神功，哎、欸，抽到新影步啊！哇，神功，超爽！哦，爽到爽到爆啊！我们抽到超强的神功，然后一样神装可以自己全套 DIY， 然后可以拿到各种最强的神装啊，超爽的，有没有？最强的神装都可以免费拿。好，最爽的攻略、最爽的福利，还有最强的神装、最强的神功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进入游戏 ，Let's go。哦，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随时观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频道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序号，独家最新。我们进入游戏了，哇，可以二选一啊，一个是胡子哥，一个是小帅哥，随你选。哎、欸，没有女角是不是？蛮诡异的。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这是好像《笑傲江湖》的那个音乐。而这种无限挂机、无限练功的这种手游啊。来，可以出去玩了，是不是？我们来看一下，游历一下，进入战斗了。哎，画面其实还 OK 耶，还 OK 耶，感觉还算有 feel 哎，可以加速这样，轻松获胜。有这个培元丹，可以提高内力，然后木炭，赞哦。然后生产一件装备，它其实比想象中还细腻耶，这个游戏刚刚看以为就是一个免洗的，但是它好像蛮细腻的，有 feel 哎，这个可以哦。来，哇，我们装了一个神装啊，自己打造神装，自己 DIY， 好爽啊！全套神装 DIY， 卖掉这个。这是那种无限挂机的那种手游，无限锻造就可以替换掉，售出哦，它可以自己这样一直无限锻造，不错呢，还蛮好玩的，这是无限挂机手游啊，不要就把它卖掉这样。哎、欸，不错哦！哎、欸，又锻造出一个了，这看起来不怎么样。这个是什么装备？哎呦，这个不错哎，这加好多、哦，哇，战力大暴增！就它这个是一个无限挂机手游，笑死！哎、欸，不错玩呢，哎、欸，蛮加分的，玩起来还不错。
来，我们生产一堆装备，就是可以一直生产装备，然后一直自己 DIY 啊，爽！这个替换啊，这个增加我们的武力。他替换后会自己帮你卖掉，也蛮方便的。这游戏不错玩欸，意外的还不错。然后去闯荡江湖这样。它其实就是很像那种无限的锻造那种手游，什么小小拳，但它多了就是比较武侠风这样，音乐还也蛮有 feel 的这样，然后你可以开倍数这样，感觉还算蛮有 feel 的，哎，轻松获胜，没败。然后你锻造满了，它自己还会提醒你，替换掉，替换掉。哇，武力大暴增哎，各位观众，哇，这个很烂，还会减武力，这个一定要卖掉啦，爽。哎，真的不错玩，不错玩。前面就是我们一些能力值属性啊，可以自己去参考。好，那旭哥来分享这游戏史上最多的礼包福利，还有各种隐藏版的福利啊。首先点画面右边有个社区福利。这边可以拿到 FB 的隐藏版福利，福利中心，还有 Discord 的一样，有大量的福利，只要去看、去关注就有了，大量的资源，蛮爽的。那这边是手厨，手厨直接拿神装倚天剑，哇靠，太屌了吧！攻击1680血2100，命中525，防420，闪避525，直接拿倚天剑啊！那怎样？第二天拿屠龙刀了是不是？哇，直接送神装。然后七日的话，这边一样签到，有这个天机令，然后这些资源。第二天有这个一样宝箱，绝技的宝箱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天机令。哎，这个游戏比想象中好玩呢，蛮意外的。旭哥也是抱着来尝试一下。那这边有这个超值礼包啊，自选礼包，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。我就可以拿这个资源，这个是免费的，这个自己免费拿这个木炭什么资源，这个礼包还蛮多的，这个有免费的，每天都可以拿，这样自选的一样。旭哥是都白嫖啦，拿无氪免费就好了。那这边有这个每日福利，你看广告也可以拿，那你是白嫖的话也可以拿一下，这个也蛮赚的，礼包真的还蛮多的。哇，全套 T0 神装自己 DIY， 爽。那我们来换一下装吧。哎，武力加10，哎，加182，加那么多。哎，他这个还不错，就是他自己会告诉你战力会上升还是下降，你就不用自己在那边按来按去的。来，生产装备，然后要去挑战了。那玩法一样，去秒杀这些人就可以了。有没有？我们超快就秒杀掉了，因为我们装现在很神啊，超爽。这个名字叫甘百岁啊，砍了他几下就挂了，爽啊！轻松秒杀，培元丹，然后木炭、天机令，还有元宝啊，一样，他会提醒我们，我们自己把它装起来就好。哇，战力飙升欸，爽啊！欸，爽度还蛮高的。欸，装备都蛮可爱的，赞赞赞！我们来练个功，新的功能，这个功法出来了，我们会变成什么一代大侠就对了，可以抽这个神功啊，背上夹中三尺剑，为天什么且是。不假人，好，来，我们的这个神功也达成啦、啊。你这个有神功，有神装，那音乐好像黄飞鸿的音乐。好，我们来抽一下神功好了，抽一下剑法，
为天且是不平等啊，不平等，什么不平等？好哦，七星剑哎，好帅啊！流泉剑、西河剑，西河是的 Westbrook Russell Westbrook NBA 的西河，松风剑法，好多、哦，还有什么内功？可以爽抽哎、欸，超爽！哇，蛮好玩的。好，最强的攻略分享给大家，这个游戏不错玩，推荐。然后这个它这边有几率，你可以自己看一下。有这个绝世神功，是《笑傲江湖》的音乐吧？好，那大家记得订阅频道看旭哥手游攻略，我们下一集攻略见。